谢谢Yvonne他这么精彩详细的分享。那因为是我们刚刚提到有很多，那我刚刚最一开始我提到说我在布拉格一个人权团体工作，这个人权团体做的其实就是有关于缅甸的人权工作。那其实就是因为Yvonne他提到说这个他在台湾到泰缅边境亚洲欧洲的一个过程，然后我就回想到我自己也是很类似，就是说只是因为做的也是人权工作，就是一样是往来在欧洲啊、亚洲、台湾之间。然后过去我在欧洲的这个人权组织里面，我们自己做的是叫缅甸的人权工作，可是我实际上我并没有，那时候我没有去到缅甸，所以我那时候才到了泰缅边境去探访那些缅甸的人权团体。然后在这几年的过程里面，其实我们一直尝试说希望可以在台湾推展缅甸的人权的议题。为什么？因为我们知道说缅甸的那个很多状况，我不知道多少人到底真正认识到缅甸这个国家，因为可能你现在带的是一种来认识国际志工的一个角度，那可能对于国际志工工作，当然这个国际的角度非常广，到了世界上的各个国家。那我现在先回过头来讲缅甸部分，就是说从2007年我回到台湾以后，开始说去推展缅甸的议题，非常辛苦，因为大部分只听到缅甸，你只会想到什么缅甸抑郁孤军这种事情，而实际上在一个这么多族群的国家里面，这么复杂的政治经济的问题交叉在里面，这是非常复杂的一个国家，包含过去的一些殖民的背景。那我们在推展很辛苦，人家常常问我们说：“哎，那你做这个到底有没有用？”你在台湾没有人认识缅甸啊，你在跟我讲的缅甸的人权干什么？很辛苦。我们每一年在翁山书记生日那一天，我这辈子没有记一个我不认识的人的生日记得这么清楚。6月19号，翁山书记的生日。然后，这个每一年这个生日这一天，我们就办音乐会。我们希望办音乐会，为什么？因为他当时被软禁、被囚禁。我们说，我相信有一天。他会被释放出来，所以我希望说每一年都办。那人家说，你每一年的话，他如果不放出来的话，那就继续办。所以我终于办到2011年，然后2012年我就不用办。我本来想说，到底我还找不找得到钱来办这种活动啊什么的？那其实我觉得这个过程跟，其实我们就是也在相信说，所有的在泰缅边境的难民，他迟早有回家的一天。对，我们都一直抱持着，就是说，我们不管是做这个国际的援助工作也好，或者是国际的人权的工作也好，我觉得大家的信念是一致的，就是说，我们都会相信说，有一些事情会达成。对，那我想各位去从事国际志工的服务也好，或你在平常的，不要说国际志工，你平常在关注的一些议题事情上面，我相信你也会有自己的信念再去做一些事。那真的不要担心说自己会做不成，所以没有钱就盖学校嘛，还是可以盖啊，对不对？没有钱还是可以做市长给问啊，对不对？我们一定要行销，对啊，我们就想办法，我就相信事情一定可以成嘛，再信的人凡事都能，不是吗？好，那最后我想赶快开放一点时间，我们先开放三个问题或回馈，好不好？就是你有问题也好，或回馈都可以。这边一位，然后再两位，这边一位，还有吗？这边一位。好，那我们先请二位。那个，就是其实我关注那个全民妈妈很久了，想在这里给你的回馈，就是我想要，其实我觉得你们现在目前都是做手工包包，那其实我后来发现，我跟我朋友都觉得说，其实你们穿那个洋装，其实也都蛮好看的，可是你们一直都还没有推出衣服的部分。可以再努力，对。然后我问题是想说，现在那个缅甸的部分就是已经比较平息了，那想说为什么那边的难民还是没有办法完全被遣送回去？这个问题我想知道。你好，我第一次来，我比较不熟悉，可能问的会比较尖锐。我刚好听到两位主持人。三位主持人也都讲过这个问题，国际志工是很复杂的问题，因为它有国的问题。那想请问一下，请问在座很多很多的志工经验，那请问一下，国际志工他把领域拉最大，人类最大，比如说国跟国，那志工的终极目的是什么？如果就像是
如果所谓志工不一定要拯救世界，那志工不就是治标不治本的吗？我想请问一下，那到底志工最后要达到的愿景，最后境界是什么？要不然怎么会叫国际志工，不是国内志工、家里志工、小房间志工呢？一定是有国际超国到整个人类层次的一个愿景，才会叫国际志工吗？这是我想问的，谢谢。记得起来哦，不用笔记哦。跟大家分享一下哈，我在去年去了一趟伊索比亚，真的就像一般说的，真的有时候旅行真的是看见自己，然后真的有一种感觉，就是体验贫穷，然后感受到幸福的存在。像我有告诉你，你就会觉得做什么都觉得好幸福哦，啊，又睡得真幸福，吃的都。但我跟你讲，从来不会剩东西，因为你去过伊索比亚，你会发现，你穿的、你喝的、你用的，你都要非常的珍惜。真的，当你拥有，人家只要拥有那么一点点，他就可以感受到爱，感受到幸福。那我们做了什么？我们其实我觉得很简单的部分，我觉得每一个人把自己本身的角色，你是学生，你做好学生的角色，你是什么样？我觉得把那个本分做好。包括爱你自己，爱你的家人，我觉得这些都比来的什么，当你自己都不能爱自己，不能爱家人，不能给一个基本的一个停个摩托车帮别人留个位置，走路的时候稍微怎么样，然后只要这样子，每一个人尽自己的本分吧，这个部分我觉得做好，我觉得我们不能够改变世界，可是从你这样子，每一个人只要把自己的本分是我觉得每一个人就可以改变，每个人都有改变世界的能力。这是我的想法，跟大家分享。谢谢三位的问题。其实这位朋友的问题，我觉得某种程度上已经回答了你的问题。我不知道能不能这样子解释哦。我先回答就是你的问题，其实。国际志工为什么会在台湾越来越多？先这样讲好了。我觉得这是一件大方向来说是很好的事情。我举一个最实际的例子，就是我2005年知道那里边境，然后我决定要去的时候，我打工存钱存了8万块。所以你知道为什么没去巴拿马了吗？八万块怎么去巴拿马？对不对？没有了，不是这个原因。对，就是。我想提的第一点就是在大环境的一个允许的状态之下，有越来越多的国家机器也好，私人单位也好，他们愿意把多余的一些资源，或是说规划出一些资源来使用，放在让年轻人或是让有志跨出台湾这个海岛去看不一样世界的这些人，有一些资源可以做一些事情，或是说体验一些事情，学习一些事情，我觉得这个方向很好。然后加诸于此的就是因为这样很好，所以我更觉得他应该要细致的讨论，所以会用比如说像刚刚那个黑色 slide 上面的那个海外志工帮助了谁啊，国际志工留下了什么，其实都是我投稿在报纸上面的文章讨论，目的其实只有一个，就是希望我觉得这样的事情初衷真的我相信大家是利益良善，可是他需要真的很细致的讨论，因为在当地其实一直在那里面一直很流行一件事，一句话叫 do no harm， 就是不要造成伤害，就是不是不做或是做，是你做了但是不要把人家做得更不好，一直很流行这件事情。那为什么会这句话在流行？其实我觉得就是它都是一种提醒的。反观就是说，当我们很一腔热血的要去做一些事情的时候，我觉得志工很多时候，尤其是贴上国际，好像贴上神圣的光芒一样，那个标签之于我觉得真的是不需要。那可不可以是小房间志工？当然可以啊。我个人会觉得说，就是如果我们可以到国外去对别的国家的人嘘寒问暖，那去真的关心他们的时候，为什么我们不能好好在家帮妈妈洗个碗呢？或者是就是好好跟父母吃顿饭？我觉得我个人觉得这个是不太容易的事情。
对我们身边亲近的人。那我觉得它是一个层次上面的，的互为交错跟关照，而并不是对比式的划分，或是一刀两断式的分野。我会这样子去看这样子的事情。然后再回应，就是你刚刚说的那个群化衣服的事情，谢谢。那我会反映给我们的设计团队，我们台湾现在有设计团队的志工哦，然后一直在做相关的发想这样子。然后关于缅甸就是没有好转这件事，钟敏有没有帮忙回答？应该知道的，他可能知道比我更清楚，要吗？好。那个关于缅甸哦，因为我们最近看到就是说，哎，缅甸改革开放，然后开始渐渐转向好了，然后我们家书记放出来了、啊，对不对？那好像应该不错。可是其实刚刚其实最一开始李邦就提到说，其实到现在缅甸的内部，比如说好像肯钦那边都还在做内战嘛。好、哦，那其实我们就知道说，这个国家哈、哦。就是还是要来怪一下那个英国大英帝国一下。你看大英帝国殖民之下呢，过去本来就是属于不同的族群，或我们讲说不同的国家的人被硬凑在一起，就是说我们本来就我们不相爱，就硬被凑在一起的情况，就变成比较多元成家，对，不是，就是我们要成为一家人了。那可是我们不相爱嘛，对。那结果现在就变成演变成后来现在我们所谓看到这种族群的问题。那这些族群问题并没有随着说我们想象中那个翁山书记被放出来，世界就会变和平，没有这种事情的、哦。我当时对那个，我2011年去到年底的时候去缅甸，我去到缅甸的时候，翁山书记刚放出来。那时候我是因为 AI 的关系，国际特色组织的关系去缅甸。翁山书记放出来，那为什么我还要去缅甸呢？因为哈、哦，我刚刚讲2007年我在一个人权组织工作，我的同事是缅甸人。我同事他在2007年回到缅甸，他2009年被逮捕，成为了政治犯。然后呢，我看到这个我的以前的同事，是在我 AI 的那个公报，就是我们会发那种 urgent action 的公报上面，我说，哎，这个人不是我的朋友吗？你就很 shock， 说我的朋友现在变成被关的政治犯，缅甸政府判他几年？判他26年。他做了什么事情？他在缅甸境内发放文宣、哦，然后做了一些可能就是反对政府，就是我们很简单，就是他是民进党这样假设、哦，就是这样啊，做这么简单的事情啊，你现在啊，民进党讲政府的话会有事啊？不会有事嘛？不要说民进党，你现在你去讲马英九的话的话，你说大致上应该是不会有怎么样。可是这种事情确实是目前还在发生，而且呢，到现在。你现在只要上国际特色组织的网站，你上台湾网站也中文的，你一去看，就是缅甸的记者还是会被逮捕，媒体还是会有不自由的状况。那所以说，有这么多国内他这么多的状况是没有被排除解决的情况之下，我相信里面更复杂的族群问题，当然会衍生，还是持续的有难民会发生。我并不觉得说缅甸政府现在变好，都是所谓开放。它的开放有可能就是变成说，开放是为什么？有利于财团进来投资。所以我们看到现在缅甸其实最大的两个问题，就是它民主化，开始准备步入民主化之后，缅甸会发生两个很大的问题。第一个问题要去解决，就是所谓的开发发展的问题，当然也是台湾。然后发展问题，发展就是经济开发里面，它包含对环境的一个迫害，对于包含对于土地上的人的迫害，人必须被迫的流离失所，因为。破迁还是怎么样的状况会发生，所以开放改革不代表说是变成好的，而是说开放改革可能带来另外一种的人权的危机。那第二点就是说，他必须要去面对历史，也就是说他那个历史叫做转型正义，也就是说在过去有那么多人的缅甸人的受害，有人那么多的难民，然后可能也许有一些人开始要回来国内，那也许有一些人可能他开始尝试的名誉要去做回复，比如说那些政治犯，可是这些东西是历史，哦，转型正义问题，那缅甸这个整个国家必须要去面对，包含它的族群上的转型正义的问题。所以大概我只能大家简单到这边。然后关于那个志工的问题，我只想要讲的就是说，我们在从事所有的我讲所有
我自己社会运动工作也好，人权的运动工作，只有一种初衷，就是说我知道，我可以做，每个人只要从自己的开始做，我可以做一点小改变。这个小改变不一定是我跑到大什么国际机构，而是说我只要相信说哪一些事情是我自己能力做得到，那我是不是可以去做一点改变。我扣一堆人在这里做哲学星期，我相信出去以后会改变。大概类似。请问一下，你刚刚说的转正义，跟大家解释。哦，这个已经据点对不对？好，好，太简单了。转型正义，有小朋友不知道吗？应该知道哈，不知道，知道吗？转型正义其实就是想说，一个大规模的战争之后，或大规模的一些人权的侵害之后呢，在这些侵害事件过后，你要开始怎么去尝试把一些过去这些历史发生的事情，要去回复名誉，比如说包含做和解。包含去把这些历史要去记住啊，好，然后包含说你怎么去做赔偿，这些东西都是要去做的，好，这个简单来讲就是转型的正义，好，啊，因为很多东西你转型以后，我们现在叫台湾的状况叫做转型不正义，这样你就知道我的意思了，就是说，哦，过去发生的事情，可是以前的事情没被解决啊，它还是在那边没被解决，那原谅怎么可能？因为我们现在政府都说啊，你要原谅啊，哦，就是我们以前虽然杀了这么多人，可是你要原谅啊，对。可是，逮起锅盖管啊，玩牛脑破脸，对吧？所以第一个要先啊，你要开始诚实去面对历史，诚实的面对自己做了哪些事情，才有可能去先谈，再来谈说啊，原谅要怎么样？就好像好比说你跟人发生纠纷了，发生车祸好了，啊，结果车祸的那个人就说啊，你要原谅我啊。啊，可是他都没有赔偿，他也没有做任何事情，没有道歉，你怎么可能原谅他？就是这么简单啊，可以吗？谢谢。好，刚好是这样，可以吗？你看咱那个哲武来，这些拢卧虎藏龙，不能随便说错话。好，我们再一轮问题，好不好？这边一位，然后再两位，有没有？讲过的话，我们先暂时不要，待会儿这边一位，然后那边一位啊。我想请问一下，就关于那个第三国安置的那个部分，就那部分就是说，比如说安置国他们会有一些什么配套措施，或者当地的 NGO 在衔接这一块。因为我从你书中看到，就那一位怎么过去就对，就身兼数职，然后我个人是会觉得过去的时候应该是有一个类似。技能的一个培训之类的去衔接，能够让他们在每一个安置国里面能够有一个工作，然后有一个技能，能够转身这样子。然后我想了解那个区块，那那个部分是那个什么？你书中里面提到好像有一个东西叫快乐水，对，然后那个东西有没有可能是发展成他们的特色产品，是可帮这个地区对创造外汇的。刚刚好，还有这个，就是我问这个问题可能比较针对人权或者还是怎么样，就是我就稍微问一下，就是我自己就是认为是说，就是在像我在帮助的时候，会不会就是常常会因为就是该怎么，就是像说，就我对你那边比较不熟，可是像中东那边，我自己是比较好奇的研究，那我就常会看到说，像说他们有像欧美人权会写出一边的人权，然后就反而会压迫到另外一边，那这边的权衡之间，或者是说。因为像简单讲，那乌克兰的那个 Origin Revolution 嘛，就是像很多问题，那这边权衡的部分的话，不知道就是该怎么做比较好。还有就是另外一个问题，像我自己是认为说我，我会想要做一些事，可是我会认为说，我台湾那边好像也不能做什么。那我们在台湾中，像提升那个 public awareness， 就是提升公众的接受度，到底有效吗？因为我自己是觉得现在有效，这个又觉得是我自己在想，谢谢。对国际志工这个区块非常的不熟悉，那作为一个比较跟我职业有一点点关系的问题，就是其实这些孩子，我觉得我不可以把他们定义为难民，可以吗？
因为他们本来生下来就这样子啊，为什么我们要教他们去那么儿童？这是我的观点。你懂我在说什么吗？因为你这个机构已经二十年，所以在二十年之前，那些大人可以教他们去那里。是这样的孩子生下来，我自己的感觉是，为什么我还要教他们去那里？这是我的想法。那其实我要跳出来就说，台湾的孩子可能比难民还可怜，因为他们太幸福了哈，他们不知道这个两个是定义啊。那所以我觉得，或许他们在这样的状况下，其实他们是很幸福的，我不知道这样子对不对？我先回答。矿泉水是一种在边境特有的一个，像可以长到像椰子树那么高的一种天然植物，那种它的枝液，然后枝液发酵，天然蒸馏，所以完全天然，然后有酒精的成分。他们可论叫 Happy Water， 所以我直接把它翻译叫快乐水。那关于这一点呢，谢谢你的那个提议，我会回去跟他们好好研究。但就我所知，那种树并不多嘛。那我们也不需要走量产的路线，不需要复制新自由主义是那样子的 model。徐梦华就是一个最好在用实际的力量抗衡所谓量产，然后单一化、标准化的一个社会性运作的一个 case。然后，你的第二个问题是关于安置第三国的这些朋友，有的每一个国家都有，而且甚至在当你确认你在什么时候可能会到哪一个国家的时候呢，在边界的营里面其实就有 NGO 在做这样的事情。在边境有一个最大的美国单位叫 IRC International Rescue Committee， 然后它的背后其实是美国政府的 USAID 的一些资源，然后在做所谓的辅导或是所谓的新文化的适应，语言的学习，如何谋生，等等等等等等，有一套所谓的标准化，然后那个标准化因国而异。我自己觉得最有意思的就是那些因国而异的标准化，往往都比不上就是人们之间的那个口耳相传的实际经验，这也是非常非常有意思的。所以呢，不知不觉之间呢，在边境大家的口耳相传都是：你真的要去美国吗？美国很辛苦哦。为什么那个北欧的名额今年这么少？他们一直都很少，以前都是个位数。所以光是这样子的分野，还有包括就是这两三年前开始的日本，日本其实也有开始成为东亚的第一个签署，开始接受难民的国家。那我们期许台湾也很快可以加入这样。然后再来就是回应这位小姐的问题，就是难民不是难民，我不知道，我从来不把对我来说，应该是对我来说身份这件事情，或是标签这件事情，就是最重要的事情。那重点在于你如何去好好的跟你眼见所及的这些人或这些事去相处。那比较重要的是这个互动的过程的关系。那你可不可以称人家为难民？愿不愿意称？那别人愿不愿意接受这个称谓？我觉得他没有办法一概而论。那回应这件事情，我来问大家一个问题，不知道好不好？你想不想参观难民营？来，一二三，想的请举手，请勇敢举起你的手。好，谢谢。不想的请举手。好，谢谢。第三个问题就是觉得我这个问题有问题的请举手。好，有没有先请觉得这个问题有问题的举手来说一下吧？要不要说说看为什么你觉得问题？想知道参观什么？有人要回应吗？我在鹿港高中的那个就是
做那个志工分享说，然后面对大概200个高医生，然后全部的高医生在礼拜天的时候，为了要盖那个志愿服务手章，你知道吗？没有人是愿意来的。然后因为朋友就是拜托，好就是一样。然后我问了这样的问题，你看这个现象是台湾的另外一个，我觉得可以跟师资讨论的事情，盖那个章而来。那闹哄哄的状态之下，我问了这个问题，然后就是还是闹哄哄的状态下，有一个高一女生就站起来就说：“你爸你写错了，你怎么可以用参观这两个字？那你不是人吗？”不管他是不是一个标签，或者是不是一个身份认定，把那些东西拿掉之后，他是不是人？是。如果他是一个人，我们就是到人家家里参观，是不是应该要得到人家的许可？然后，如果随意的拿着相机就对着人家照相，那是不是跟去台北市立动物园好像没有什么差别吗？那可是，我们想要知道在边陲角落的这群人民。我们想要了解他们，是不是一定非要就是空降到难民里面？我觉得这个可以发生问号，因为了解有很多种方式，尤其是现在网络非常普及。关于太缅边境或甚至是缅甸议题，其实大家都很清楚，在西方它是一个显学，有非常多在讨论这样的事情的太缅边境客人这个事件的资料，大概是这样的。谢谢。对，你可以，我已经讲了很多了，谢谢。那个人权其实会一直持续在遇到两难，这不分国家，我们就回到台湾来看也好，其实都会这样，就是说，其实我们在做人权的过程里面，就是说，那个我们常常主张说谁侵害到了我的人权，然后另外一方就说啊，那我的人权也受害了，那我回到另外一个看法，就是说，这个就是有点法律的看法。其实人权这个事情呢、我们在比如说，你说看哪一些国际的 NGO 在说哪一个国家违反了什么，可是却比如说又不讲说，比如说在看两方冲突的时候，是不是会不讲？那我还是举那个国际特赦组织的例子，做一个全世界最大的人权的团体，他怎么去衡量？他只有一个标准。它叫做国际人权法，就是说我们全世界大家，你的国家有这个法律，另外一个国家也有它的法律，那国跟国之间的法律互相冲突，都要回归到国际法来处理。那我们用国际法，我们用国际的人权法。什么叫国际人权法？就是说，很简单嘛，人权宣言嘛，几个大型的国际的人权的公约嘛，比如说《公民政治国际权利公约》、《社会经济文化权利国际公约》。这些等等的国际人权的公约，CEDAW，那个消除妇女一切歧视公约，种种的国际公约，这个就是国际人权法。它必须有研究部门，然后去了解说权衡说，那到底是人权要怎么去抓住一个平衡点？那我觉得我大概只能稍微简单回应到这边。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很多人会去质疑说啊，大家都在讲说普世价值这件事情，那难道我不能容忍多元？其实我不觉得说，多元的文化或者是普世价值是对立冲突的关系，而是说，放到一个我们讲说，好，就今天谈国际中，另外一个比较大的概念是说，那个我们做一个世界公民的概念的时候，从一个世界主义的世界公民的观点，我就是说我是一个我是这个世界里面的一个公民，我不只是台湾的公民，我也是这个世界的公民。所以我当然关心台湾的事情，但我同时关心世界上正在发生的事情。所以很多人去做志工，其实也是抱持了这个理由或原因。他不是因为单单，他可能也很关心自己的土地上的问题，但是他也关心了另外其他的土地上其他人正在发生的这些危难的问题。那我可能简单讲这样。那其实我觉得还是回到说，如果国际志工，我还是会觉得说，国际志工很好。可是不当国际志工也没关系，为什么？因为所有事情比如说做人权，我们人权相信说所有的改变是从小地方开始改变。这不是我讲的，是那个世界人权宣言的发起人罗斯福，那个总统的夫人讲。为什么？从小地方，从你家就开始改变，你会去关心隔壁的人在发生什么事情，在改变。
所以我要先顺便带到下个礼拜。我们这个根本是东南亚洲了，东南亚月。这个礼拜我们谈泰缅边境的国际难民，下个礼拜我会邀请到这个四方报，也是我学长，就是张正，他会来谈说有关于东南亚移工在台湾的问题，东南亚的移民移工在台湾的问题。为什么？我们在中区，对不对？这里离火车站很近，对不对？离地广场很近，对不对？因为我曾经有一次办折舞的时候，有人跟我讲说啊，我们这个地方最大的问题就是这里太多外劳。我心里当场有一个问号在那边，什么叫做我们这个地方最大的问题就是因为有太多外劳？那我觉得说刚好下个礼拜，如果大家对于这个地方有太多外劳这件事心里有很多疑问的话呢，好，我们下个礼拜张正就会来告诉大家为什么他要透过办媒体的方式，然后希望说可以有更多的来台湾工作的移民的朋友、移工的朋友，怎么来认识台湾社会，或者台湾社会到底我们应该怎么去认识他们？因为其实我们真的是在漂流，一共在边境漂流，然后我之前都在不同的地方漂流，神移动这样，然后其实我们了解说在不同的地方。就作为一个移民或讲说一个移工的感觉，我其实还蛮能感同身受。那我觉得说，其实我换一个角度说，你今天台中有人是返乡青年，对，刚才有人提到，你到台北打拼，你回到台中，可是你到台北的时候，你其实你会觉得我真心的不属于台北人。刚刚有人丰原嘛，你真心不觉得自己就是丰原人啊？台中人，对啊，好。不觉得自己是台中人，那没关系。所以说你会有自己的认同，那就也是在于说我们会漂流到某一个地方的时候，你都会有这个就是一种移动的过程啊。那我们怎么去感同身受另外一种的移民或移工在这块土地上他的处境？对，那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人选。那刚好就顺便介绍下个礼拜。好，那因为时间上关系哈，现在9:30。那所以我可能要这边先做一个结束。那如果呢大家还是有一些很多的问题，或你想要跟雨梦讨论说啊，你可能因为你之前去到哪些国家，你遇到哪些事情，你觉得很想要跟雨梦来分享的话，也没关系，我们还有点时间，但是就留到会后来大家来互做分享。然后有带书的人也可以签名的哈，可以签书哈，好，可以。那我们先活动暂时到这边，然后怎么？大家稍微分享一下那个职业的经验吧。哦，你要分享经验，好，3分钟可以，好，尽快。那个就是因为刚刚那个讲者这边的一个问题啊，就是说问大家有没有去参观这些东西。我刚刚在印度的时候有去可以说是参观吧，就是因为平民百万富翁这些东西，我就很想要去看他们的就是贫民窟。那我去的时候其实是一个蛮大的震撼，就是我在想说我去会不会被抢或什么之类的，我做了很多的防备，然后带一些糖果饼干，想说可以去分送给小孩。在那个城市很特别，它是个几乎没有外国人的城市，我在那里是个很特别的存在，就是你可能在逛街的时候都会有人就是看你说外国人这样，或者是去戳你啊，或者什么之类的。然后去的时候就发现说，其实在越简单的地方，到了贫民窟那个地方，它东西很少，那没有什么东西，可是他人跟人的相处却是很密切的。他去，他会几乎整个贫民窟的人都出来看你，然后招待你去看他们平常喝水的景，然后想跟你拍照，然后想跟你就是去看他们平常集会的树下或什么之类的。我觉得他是更单纯的，所以其实这是一个在到了一个特别地方的一个收获，所以。可能就是想要今天的分享。好，那就是到这边了。那待会有那个有要签书的也可以签书，然后下礼拜就也还是欢迎大家同一个时间7:00的时候，我们一样在好办这边，然后跟大家见面，欢迎大家来参与下礼拜的这个有关东南亚移工的这个问题。对，那这个要签书的时候过程经过这里可以顺便讲一下。然后一样，那个市长给问，欢迎大家去那个可以投他市长给问的艺术箱，这样好，谢谢大家。